虾仁切盒，我的最爱。这牛肉炖的正经不错，还是这个菜配米饭过瘾啊！知道的这是个菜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自己带电饭煲来。这是在凡尔刚一顿不撤的话，回天津了，咱们体验一下炒菜米饭的快乐。到了！你好，两位，2楼16号啊。这都心明眼亮啊，吃嘛都看得见，还是这么点菜舒服。还有烤鸭哦，这是假的，做的还挺真。凉菜也是琳琅满目，哪儿的10大招牌菜？肉汤泡饭，哎，没有忌口。我还得点了，别着急，上2楼。哇，再给大家拜个年，祝大家晚年幸福。先上来一盘炖牛肉，这是牛肉山药，光是牛肉跟山药，山药行，山药比土豆贵，山药还补了。来块牛肉吧，牛肉看挺烂乎啊，不，就这烂乎，有点清真炖牛肉那意思啊，酱料味儿特别足，肉烂乎归烂乎还不散，是吧？来块山药，服务员，那个米饭能上一下吗？我们点了一个汤泡饭，菜里的那个米饭先上来给我行吗？哦，得泡在一起呗。那等会儿，这山药也倍儿绵，山药一进嘴就滑。这牛肉炖的正经不错，味道是我喜欢的那种，酱料味儿特别浓，吃进嘴里还有点辣味儿，真的有日没吃口这么重的菜了。在福建待了10天，不是说人家东西不好吃，只是说不符合咱口味而已。没法照顾你这天津味，相对清淡一点。就是口味差异而已。同样，南方的朋友来天津吃饭，可能也觉得色儿深啊、口重啊、油大呀，对吧？也听到过这样的反馈。虾仁切盒，我的最爱。虾仁里面肉馅儿，看绝对喜庆这个，茄子皮还倍儿脆。虽然是甜口的，但是茄子呀、虾呀，包括里面这肉馅儿这味儿啊，都能吃出来。长茄子还挺有味儿啊，这长茄子挺有味儿，长茄子也是因为它光外面裹了层汁儿，里面还保持着原来的状态。这挺好吃。服务员，你先帮我来碗米饭吧，谢谢。我等不了那肉汤泡饭了。饭馆这么忙，大过年的出来这种品质，我觉得可以。带米饭啊，再来块牛肉。呵，这牛肉配上这米饭老香了。他们一块这牛肉汤和米饭，还得是你啊！嚯，弄个电饭煲，肉汤泡饭啊，开盖，嘿，整一锅米饭。哎呦，我这够深这个啊！肉片、青椒，还有点豆豉，先来一碗。这锅给你，我自己开吧。锅摊里去。我感觉他这菜炒完了应该是没人上，这个像放了一会儿的样子，但是不凉啊。我也买我这点白米饭去了，好久没吃锅摊了。这口鸡蛋面有点咸，再来口中间的。这中间的行，而且这鸡蛋也够嫩，还是这个菜配米饭过瘾啊！行吧，这个一碗都吃完了呢，我爱尝尝这个。我感觉把这米饭换成河粉，就是一个干炒牛河的味儿，这个味道我挺喜欢。而且这个米饭也不干，最后再弄个全包，菜其实都出来了，它运力跟不上，这就跟那双11那快递似的，都点发货没人揽件儿。这全包没给下油，但是这个菜咸淡口到了。幸好这个米饭不咸，这么一配吃起来这味道就特别混合。黄瓜、鸡丁、肉片，这应该是藕吧，整个酸香味够，还有点胡椒的味儿。肚肚跟鸡肉的口感稍微差点，整个这个味儿还是不错的。就这运力不够啊，菜上来都没有锅气了。以后咱俩再选桌，往厨房门口去。下回直接坐灶台边上，直接在锅里吃。这炒的有点意思，这米饭知道的这是个菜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自己带电饭煲来。来口切盒，来口牛肉，再来口全包。在哪儿结账？我没有会员，非会员消费289，剩下都打包了啊。